繁華三日散，一杯心血知七寒那夜。神不可佔啊，君那先，父不能居女後，此乃倫理方常。紀念帝女花，何不念先帝遺骸，上記在茶庵，都未入皇陵莊。帝女中堪馬年，太子是前朝骨肉，問清帝何意？眾女破頂羅，我欲受皇恩，哭君父流浪傳台，真見舊宮庭，掛上鴛鴦幫。我欲借弄情啊，痛骨肉仍歸神老，收牽連鳳帶，下對合歡床身，帝慈悲人間看，劈開金鎖放帝郎，佢話先安全台課，後息在囚人。後八拜入朝，共舉齊眉。